韩国世越号重现天日，300多条人命竟活生生成了献祭品。明明可以活下来的人，却因韩国故意耽误，甚至阻挠附近渔民救援而丧命。直到3年后，才由中国打捞队打捞，却不曾想竟捞出个惊天大秘密。世越号的真相究竟如何？中国打捞队又捞出了什么秘密？2014年4月16日，世越号上载着包括船长、团员以及游客在内的476人，在珍珠岛郡附近的海域航行，而船上的绝大部分乘客是鞍山市的一群高中生，这是他们的毕业旅行。所有人都被开心地包围着，大家坐在一起享受着海风，有的在甲板上欣赏着初升的太阳，一切显得那么的风平浪静。可到了8点20分，世越号竟然悄无声息地驶入了一片暗礁密布的水域。我们都知道，这种大型客船驶入暗礁过多的水域是十分危险的，正常情况下都是能避则避。可为什么世越号偏偏要往这里走？难道仅仅是为了提高航速？果然，驶入这片海域后没多久，世越号似乎就撞上了暗礁。随后，在船上的所有人都明显感觉到船只开始渐渐的倾斜。原先在甲板上的人感受最明显，大家开始慌乱起来，很多人想要冲到外面去看看情况，但是船长却在此时开启了广播，安抚船上的乘客，让大家不要慌张，待在船舱里不要出来，否则会很危险。正常来说，这个说法没有毛病，待在船舱确实可以免受滑下甲板的危险，只要救援速度够快，那么绝对不会有太大的危险。可是身为船长，他的第一要务应该是竭尽全力的应对危险，或者第一时间发出求援，而他却只是一味告诉大家待在船舱别乱跑，其他正常船长该做的事情他是一点都没做。随着时间一点点过去，船体的倾斜越来越严重，有些调皮的学生便冲了出去，想要一探究竟，而绝大部分同学则是乖乖的待在船舱内，因为他们透过船舱的玻璃看到了在海域上空盘旋的直升机，他们天真的以为这2架直升机是前来营救他们的，可在他们看不到的地方，2架直升机却在做着截然相反的事情。在世越号发生事故的时候，附近正好有零星的渔民出来作业，见到世越号发生事故，他们第一时间报了警，可海警却迟迟不见踪影，于是这些渔船便想要上前施救，可这时候盘旋着的直升机却横加阻拦，不允许渔船靠近，这也就耽误了最佳的救援时间。而世越号的船长李俊熙在事故发生后是第一个逃离船只的，紧随其后的还有另外几名船员，他们逃离的动作非常熟练，就像是他们一早就知道世越号会遭遇事故一样。而在外面的渔船将各种救生艇都放了出来，就等着有人从船舱里逃出来，可以迅速救援。但奇怪的是，并没有人从船舱逃出来，除了最开始跑出来的几名调皮的学生被救下，其他学生均在船舱内，这就非常奇怪了。学生们再听话，但是面对已经倾斜严重的船只，难道没有自救意识吗？附近的渔民似乎也意识到了不对劲，他们突破阻拦，冒死救出了120人，而守在一旁的海警则是敷衍的救出了40人左右，其中还有一半是船员。直到10点20分，世越号再也无法支撑，彻底沉入了海面，而船上还有304人未救出。可如此大的事故，韩国高层应该早就被惊动了才对，但是本应该出面主持大局的朴槿惠却在此时玩起了失踪。300多人随着世越号沉入海底，可政府却敷衍了事，冷眼旁观，遇难者家属崩溃求援。随着世越号事件的发酵，韩国顶不住压力，不得不招标我国上海打捞局进行打捞，而在打捞过程中却有着诸多疑点。2014年4月16日，世越号沉船事故发生后，朴槿惠整整7个小时未曾出面发声，也没有做出救援指示，甚至所有的主流媒体竟还统一口径，称世越号上的所有人都获救了。然而3小时后，各大媒体再次发表报道，声称有295名乘客失踪，这前后矛盾的话让人不禁怀疑是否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。而到了16号晚，消失了7个小时的朴槿惠终于露面，并且对世越号事件做出了回应，但是回应的态度却十分的敷衍，只是提了一句抱歉，并说会尽力救援。然而已经过去了7个小时，除非那些学生都是鱼变的，不然怎么可能还会有生命迹象？这句漂亮话也就是说给大家随便听听。遇难者家属对于政府的做法十分的痛心，他们不敢相信上午还和自己视频的家人竟然就这样丧命了。而当听到幸存者描述当时的情形时，他们更感心寒。一名逃出来的幸存者表示，当时他是在想办法救人的时候被撞出了船舱，也正是因为这一撞，他才得以获救，压根儿没有人去救援，甚至于想要去救援的渔民还被拦在了外面。这个消息让遇难者家属几乎崩溃，他们聚集起来集体抗议。随着事件的发酵，韩国不得已公开招标，最终这个项目被我国上海打捞局揽下。可奇怪的是，这是由韩国政府发起的项目，却又在我国接下项目后说这是韩国自己造的船。
韩国造船业天下第一，这事儿应该他们自己干，凭什么给中国？而我国打捞人员进入工作状态后，又发现一个事实：韩国呈报上来的关于世越号的数据与实际数据不符，就连沉船地点的海底环境都是谎报。如此情况无疑加大了我国打捞工作的进度，数据不一致，那就需要重新按照新的数据制定新的方案。这样的行为很难不让人怀疑，他们是不是压根儿就不希望让世越号被打捞上来，又或者世越号上藏着什么秘密？但无论如何，我国接下来这档事儿那就会干到底。于是，经过我国打捞员590天的艰苦准备工作，在2017年3月25日凌晨，打捞正式开始。到了下午，沉没了3年的世越号终于重新回到了大家的视野。早早守在一边的家属看到世越号的瞬间，抱着亲人的遗像大哭，然后他们对我国打捞员深深的鞠躬表示感谢。但是奇怪的是，在船尾处却堆放了一堆尸骨。一开始韩国称这些尸骨是遇难者的，可几小时后他们又突然改口说弄错了，那些尸骨是动物的尸骨，并非失踪者的。这一说法让原本抱有希望的家属再次崩溃，他们甚至连自己亲人的尸骨都找不到。可紧接着他们发现了新的问题，如果这些都是动物的尸骨的话，那么这些尸骨是谁丢在这里的？而且还专门集中丢在了船尾，像是故意的一样。正常来说，世越号是客轮，不可能出现这么多动物的骨头，更何况还是如此完整。再联系之前的一些做法，似乎都是故意的。而韩国本身就是各种邪教聚集的地方，因此他们想到了一个令人后背发凉的结论，那就是献祭。而这一说法似乎也不是空穴来风。300多人随着世越号沉入海底，可政府却冷眼旁观，遇难者家属崩溃求援。随着世越号事件的发酵，韩国不得不公开招标我国上海打捞局进行打捞，却没想到捞出个惊天大秘密。世越号打捞上来后，却在船尾堆积了很多完整的动物骸骨，再加上事故发生时韩国故意不救援，又故意谎报船只的数据，延长打捞时间，似乎就是故意让这300多人丧命，像极了某种献祭仪式。如果说献祭有些离谱的话，那我们或许可以看看朴槿惠的过往以及世越号背后的故事。首先，朴槿惠自己绝对是个宗教信徒。小时候，朴槿惠还是个三好少年，可后来他的母亲被刺杀，朴槿惠情绪几近崩溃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名叫崔泰敏的人出现了。这个人号称是神灵转世，是永生教的教主。当然，这个永生教就是一个大杂烩的邪教。听名字就知道，崔泰敏大概是告诉朴槿惠可以让他的母亲活过来，并且他自称收到了朴槿惠母亲的托梦。他通过模仿其母亲的神态动作，让朴槿惠对他说的话深信不疑。在他的帮助下，朴槿惠日渐走出了阴霾，甚至和崔泰敏的女儿崔顺实成了闺蜜。后来朴槿惠上台，崔顺实就成了辅助朴槿惠执政的参谋，甚至有些重要的机密文件都有崔顺实批改的痕迹。而世越号事件发生时，正是崔泰敏去世20年整。与世越号类似的还有一起沉船事件，那是发生在1971年的汉城号身上，几乎在同样的位置，汉城号发生事故，而且同样是故意不救援，同样是船长率先逃跑，唯一不同的就是汉城号上遇难的是小学生，而世越号上的是高中生。再来说说世越号，这艘船是青海镇海运公司的，而这家公司的创始人于炳炎也是个邪教组织的教主，因为种种事件遭遇警方通缉，可最后他却离奇死亡。警方只告诉民众于炳炎死了，但是具体怎么死并没有公开。而他和崔泰敏之间的联系就是朴槿惠，朴槿惠曾主导了韩国的新兴运动，而这项运动的主要参与者就是于炳炎和崔泰敏。因此很多人认为世越号事件就是朴槿惠为了崔泰敏而搞出来的献祭，可能是为了复活崔泰敏。当然这种说法或许可能存在，但是这绝对是不可能实现的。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世越号的沉船事故却绝对是人为的。世越号被打捞上来后，发现其一侧的船锚磨损非常严重，一看就是放下船锚后勾住礁石，造成船体受到撞击，再加上这艘船的载重也超过了预定载重量，因此多种因素的碰撞导致了沉船事故的发生。事故是一方面，救援才是真正酿成惨剧的原因。如果当时海警能够全力的救援，那么事故不可能如此严重。科学角度来讲，只能说韩国政府对于事故的不作为导致304条无辜的生命消失，而朴槿惠这个掌舵人更应该承担起主要的责任。对于世越号惨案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。